大家好，今天来县城啊，帮我宝宝买衣服。他现在长大了，然后之前的衣服都穿不了了，然后经过这个玩具店啊，深深的被他吸引了，然后在这边拉着我们不肯走，要买玩具。你选哪个？要哪个？那个还有那个化妆。这个要吗？再挑一个。这个要吗？要是的要。他什么都要，有选择困难症都要。哪个好？哪个好啊？只能选一样。你要哪个？啊？两个都要啊？只能选一个。选哪个？只能要一个哦。啊，爸爸没有钱哈。跟大家说，大家好。你要哪一个，宝宝？只能拿一个，再拿一包恐龙给你，不要用人脚。好，就要这个啊。啊，看这，只能要这个啊！不能要，就拿这个吧。不敢走，走啊！要不要不要？我就发你聊天。要呀！妈呀！来，敢去赌？要哪个？这玩具太多了，他也不知道要哪个，都想拿走。他拿一个，走，拿一个。现在去给我宝宝买两件衣服，天冷了，他都没衣服穿，以前的衣服都小了。车车，爸爸拿了，放车车里面去了哈。他现在已经睡着了，然后就找个地方睡觉去。